晚餐，因为会很容易水肿。在拍宣传照，但是我看起来想要去慢跑的样子。听说你现在健身有你要不要试一下？不行啊。你在说话，等一下拍宣传照。嗯，对啊。还是你在趁机睡觉？每个风格都不一样，可以期待一下，会有惊喜哦。